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毛石。今天做的是我都不知道叫什么的乱炖鸡胸，其实就是我想把冰箱里的食材用完瞎做的，不过还挺健康的，可以作为减脂食物来吃。一块鸡胸切成0.5厘米左右的薄片，然后再把大的改刀，差不多大小的都，然后洋葱半个切丝，红椒也是切丝，和洋葱差不多的宽度。从带皮面不好切，所以你可以翻过来切，这样的红椒切起来比较方便一些。这些蔬菜是我用的，你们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。先进行鸡胸的腌制部分，加入洋葱、大蒜、生姜丝、辣椒，再加入一些黑胡椒、味淋，进行一个整体调味，把它抓匀一点，抓个1分钟、2分钟就够了。腌制15分钟到30分钟，然后制作酱汁的部分，蚝油1大勺，酱油2大勺。味淋2大勺，味淋没有的话可以用1勺料酒代替，糖大半勺。这个糖的话，根据你自己喜欢的，如果你在减肥，你就不要加糖了。盐一点点，因为蚝油和生抽里面都有盐，所以加一点点就够了。橄榄油中大火煎肉，你可以不用橄榄油。加盐进行一个调味，因为之前有加黑胡椒，所以我这边就没有加黑胡椒了。轻微上色之后取出来。不然鸡肉会过熟，再加入刚刚腌制洋葱的那些配料，全放在里面，稍微加一点点油，把它炒软，再加入其他蔬菜，我会先加甜豆，然后加玉米笋，这样的话就不会炒过度。最后再加入红椒，再放入酱汁的部分，稍微炒一下，让酱汁的香味散发出来，把底部的附着物刮起来，这样会更香。加一点点水，煮差不多2-3分钟，把蔬菜部分煮熟，再加入鸡肉，稍微翻炒一下，再煮个1分钟、2分钟，我们这锅就差不多做好了。然后刚忘记说了，甜豆部分我有几个是没有去杆子，但是我建议大家都去一下，因为我最后想把它打开来，让更好看一点，就是这个部分，我想把它撕开来，所以我就没有去杆子。实际上，如果你不去杆子的话，口感会比较难吃。再把这个盖在米饭上，就是一份很简单的乱炖配米饭，我觉得很好吃啊。然后这样做出来鸡胸也不会柴，因为它煮的时间没有那么久。鸡胸肉你可以用牛肉代替，也很好吃，也是一样的腌制方法，算是一个挺健康的减脂食物，大家可以尝试一下。最后，如果大家喜欢我视频，可以关注我，给我点赞，谢谢大家。